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朋友家，小哥以前可是发型师哦，不得了，技术精湛。今天到朋友家给朋友的妈妈、还有哥哥，还有我大哥一起把头发理一下，马上带大家看一下。马上那个大哥先给老大哥干个光头，暂时小哥就先不出手了，这个比较简单。马上我们的大哥给大哥剃光头啊、大哥喜欢光头，因为他天气比较热。现在我们的大哥开始给老大哥剃光头了啊。胡师傅是空调界理发最好的啊。胡师傅可以讲两句，这个技术来源于怎么样？手感有没有手感？自学成才。哦，你这个自学成才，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现在我大哥已给老大哥发型剃好，完美收工啊！马上到我出场给大家剃了啊！看这个周师傅，现在又是发型师，10年的发型师哦。空调界的最帅发型师啊！对，现在也给那个上门，给我们朋友他妈妈，理发，酷得很。谢谢大家观赏。那这个我们到朋友家院子里一棵枇杷树，头发剪完了要解渴。你看，这个周师傅在这正带劲呢，爽了一笔吧，爽得很。这几个大的，这个大。现在我们的胡大师在烧菜，带大家看一下啊。好男人就是我就是好男人。你看胡师傅是家里家外都兼得啊，遇到这样一个好男人，你就嫁了吧啊！看胡师傅的头型，现在我们也给他剃好了，有点小气质啊。胡师傅头发剃完了，心情也非常好，现在开始片黑鱼片，等会儿烧酸菜鱼。晶莹剔透。胡师傅烧菜已经烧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就在这个院子里搭个桌子就开吃了，院子里比较凉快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胡师傅的手艺：酸菜鱼、豆角烧肉，还有咸鱼，还有一个叫什么来着？莴笋。胡师傅今天又小露一手啊！开始开饭。刘哥，每次你不是喜欢镜头，你又不说话了。现在我们开始吃饭喝酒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。有问题的话留下你的评论，有时间都会回复大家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